虽然已经相爱10多年了，但是真要说起来，萧敬腾和林有慧仍算是新婚夫妻，也难怪最近常被人拍到夫妻俩结伴出游，如胶似漆。12月12日晚间，又有一位网友在杭州西湖畔的一家餐厅门口偶遇两人在雨中漫步，尤其是林有慧紧紧依偎在萧敬腾肩膀的小女人模样，让不少人不由得感慨好恩爱。不过也有网友笑言，跟萧敬腾过日子，是不是应该把伞焊在头上？毕竟不是谁都能拥有雨神这个称号的。从画面可以看到，两人似乎纯粹就是出来游玩的，身边一个随行人员都没有，和街边随处可见的夫妻一模一样。就连手上的黑伞都不像是提前准备的，而是因为下雨匆匆借的，就是不知道为啥只借了一把，可能这就是两人蜜月期的浪漫吧。已经51岁的林有慧穿着黑色羽绒服，下半身搭配浅色牛仔裤，头发只是简单绑了一个马尾，纯素颜出门就算了，看上去还十分怕冷，小鸟依人般紧靠萧敬腾。不过这也可以理解，毕竟他现在到底年纪大了，对比之下，刚刚37岁的萧敬腾看上去就十分抗冻，身上的外套连拉链都没拉，腰背挺直，分外有硬汉气质。萧敬腾手上的伞几乎是完全笼罩在林有慧身上的，一直到林有慧走进餐厅才收起来。中间注意到网友的拍摄后，也丝毫不慌张，还十分有礼地和网友打了个招呼。据说萧敬腾2007年遇见林有慧，2008年正式出道后，力排众议选择了林有慧所在的喜鹊娱乐公司签约，当时他才刚刚20岁。可以说在人生最意气风发的时候，他遇见了林有慧，之后相处10多年不变心，并且成功给林有慧举办了盛大的婚礼。如果以前萧敬腾的头衔只是雨神和歌手的话，在这之后他就又多了一个痴情人。而林有慧也不确实不简单，光说这种出门在外总是以萧敬腾为主的小女人姿态，她就总是表现分外明显，丝毫不在意自己会不会吐槽不适配。12月4日，萧敬腾带林有慧参加品牌活动，酒店门口提前聚集了很多萧敬腾的粉丝，现场气氛热烈。萧敬腾身穿红黑色套装，一开始还和林有慧并排走，就算是注意到粉丝了，也一副吊儿郎当的样子。但是林有慧却十分有分寸，在萧敬腾开始和粉丝打招呼后，立马低头放慢脚步，落到了萧敬腾身后。虽然已经和萧敬腾结婚了，两人的身份众人皆知，可林有慧在外面显然还是以经纪人的身份自居，一点都没想过和萧敬腾在粉丝面前秀个恩爱。她的穿着也是一如既往的朴素，素颜丸子头就算了，花花绿绿的短袖搭配阔腿牛仔裤，低头耸肩走在萧敬腾身后，真的是把所有的高光都给了萧敬腾，惹得不少网友感慨，都说男人结婚后容易变胖变丑，怎么感觉萧敬腾结婚后反而越变越帅了。虽然两人没有并肩，但是我看到萧太太的表情明显是一脸幸福，可能这就是两人能长久相伴的原因吧。萧敬腾不介意过林有慧年纪大，因为他能看到她的能力、魅力以及温柔。而林有慧不仅懂萧敬腾的心意，心智成熟的她也不在乎一时一刻的争风吃醋，反而以萧敬腾的面子和事业为重。这样的两个人走到一起，也难怪被人夸赞越来越有夫妻相了。有爱的婚姻应该就是萧敬腾和林有慧这种样子吧。他们其实也有很多和普通人一样的烦恼，比如来自萧敬腾爸爸的催婚，比如来自陌生人的一些议论。但当素颜的林有慧毫不掩饰地在雨中依偎在萧敬腾肩头时，当萧敬腾手上的伞完全笼罩在林有慧头上的时候，两人的心意应该是相通的。相信他们会妥善地处理好婚姻中可能遇到的各种问题，然后幸福温馨地相伴到老。近日，一组萧敬腾与林有慧在杭州西湖的照片被网友曝光，两人手牵手漫步，笑容满面，宛如初恋般甜蜜。尤其是林有慧，虽然已经51岁，但她的状态依旧很好，素颜出门，穿着简单的白色 T 恤和牛仔裤，显得格外清新自然。而萧敬腾则是一身休闲装扮，阳光帅气，
绅士有度，依旧是那个让人心动的萧敬腾。萧敬腾与林有慧的爱情故事可以追溯到2007年，当时的萧敬腾刚刚参加完超级星光大道，凭借出色的唱功和阳光的形象获得了众多观众的喜爱。而林有慧则是当时的制作人之一，负责节目的幕后工作。两人在工作中相识，起初只是普通的同事关系，但随着相处时间的增加，他们渐渐发现彼此之间有着说不完的话题，越来越投缘。萧敬腾被林有慧的才华和睿智所吸引，而林有慧则被萧敬腾的阳光和正能量所感染，两人很快就走到了一起。起初，两人的恋情并没有受到太多的关注，因为林有慧一直保持低调，不喜欢将自己的私生活曝光在公众面前。而萧敬腾则是事业发展的关键期，需要更多的时间和精力去打理自己的音乐事业，他也不想因为感情的事情影响到自己的工作。但即便是在这样的情况下，两人的感情依旧很稳定，他们会利用工作之余的时间一起出去旅游，一起参加公益活动，一起去看电影，享受简单的生活乐趣。林有慧也会时不时地出现在萧敬腾的演唱会现场，默默地为他加油打气。时间过得飞快，转眼间已经过去了10多年，而萧敬腾与林有慧的感情却依旧如初，丝毫没有减退的迹象。最近，他们还被网友在杭州西湖偶遇，两人手牵手漫步，林有慧依偎在萧敬腾的肩膀上，笑得格外灿烂。而在之前的一个采访中，萧敬腾也曾公开表示自己非常爱林有慧，愿意和她一直走下去。他还称呼林有慧为太太，表示两人已经领证结婚，只是还没有举办婚礼而已。对于外界的猜测，林有慧也没有选择否认，她表示自己和萧敬腾的确已经是合法夫妻，只是因为工作原因一直没有时间去筹备婚礼，而两人也并不着急，他们相信只要彼此相爱，就算没有婚礼也一样可以过得幸福快乐。萧敬腾与林有慧的爱情故事让我们看到了爱情的真谛。真正的爱情并不是轰轰烈烈的表白和浪漫，而是平平淡淡的相伴和理解，是在柴米油盐的生活中依然能够找到彼此的笑容，是在遇到困难和挫折时能够携手共度难关。而在现代社会中，伴侣之间的相互支持和理解更是比年龄差距更为重要。很多人都存在着年龄偏见，认为年龄大的女性不应该再谈恋爱，更不应该再结婚生子，但爱情并没有年龄的限制，真正的爱情是能够超越一切世俗眼光的。林有慧的例子就是对这种偏见最好的反击。她已经51岁，但依然能够拥有幸福美满的婚姻生活，这不仅仅是因为她的外貌和身材，更是因为她的内在修养和成熟魅力。她用自己的实际行动告诉大家，年龄只是一个数字，真正重要的是内心的年轻和对生活的热爱。萧敬腾与林有慧的爱情故事宛如一股清流，温暖着每一个人的心。岁月静好，爱情长跑的甜蜜印记让我们相信，真正的爱情是可以抵御时间的考验的，是可以在平凡的生活中绽放出最美的花朵的。也希望萧敬腾与林有慧能够一直幸福快乐，携手走过每一个春夏秋冬，也期待他们能够早日举办婚礼，让更多的人一同见证他们的爱情。爱情没有时间的限制，也没有年龄的界限，只要彼此相爱，就一定能够创造出属于自己的幸福。好了，以上是本期的内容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